真佛。五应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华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却妄语黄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恨体中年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劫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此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唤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隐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圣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真结根源佛所应。斋月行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黏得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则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冒脆骨刚，穷似子口称平。实是生平道不平，平则身藏披离合，道则心藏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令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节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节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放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银甘露，消融遁入不失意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者成悟善知识。不因善谤起冤亲，可表无生慈忍力。中一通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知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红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乡下奔波失却寐，天龙即听声隐跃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遇刀锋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火，多劫成为人乳仙。几回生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地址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遗经诸荣何忧习。入深山住兰若，曾隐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僧家，聚集安居时潇洒。觉寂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往向住相不实，犹如两件摄虚空。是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尽
尽是无为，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，但得本，莫愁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既能解持如一珠。我能解持如一珠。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溪，两夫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，不求真，不断妄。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隐彻周沙界。万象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怪。豁达空，波音空，茫茫荡荡照样惑。气有着相，气有着空，并亦然。凡如必逆而投活，舍妄心，取真理。取蛇之心成巧为，邪人不了用修行。真诚认贼将为子，损法财灭功德。莫不由失心意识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空悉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怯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如烟，三尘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行湖过长浪。一讯圆通一切性，一法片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定具足一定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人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以五灵觉合交涉。不可回不可战，体若虚空不崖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自莫得。莫是说，说是莫。大师门开，无庸舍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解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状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家舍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此图。菩提打磨为初祖，6代传一天下闻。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妄本空。有无其前不空空，20空门原不着。一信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。两种犹如镜上痕，横垢除尽光实现。心法双旺性极真，切莫法20事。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圣眼息闲见身。魔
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寡睡。坐在心，样在心，身不须怨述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木，檀林无杂树，一密生成狮子柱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蒙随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胡。若是也甘足法正，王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只须真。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者龙泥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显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许经论。吾早分别迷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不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。赎他真好友何意义？从来真正学西行，多年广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多世劫，多知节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恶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孩，空拳指上生时节。直指为月忘师公，跟进法中须虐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却业障本来空，末了应须还宿在。衣佛还善不能参，并欲医生真得菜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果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幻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已经在。狮子头无畏说，身戳懵懂，皆懵懂。只知幻众占菩提，不见如来堪秘诀。有2比丘幻银沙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为劫大士顿成意，犹如克日消霜雪。不失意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丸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果磬结此如一株，信诵知诸皆相应。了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快真说。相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以兔精，大物不举以小节。莫将管剑棒苍苍，为了无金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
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护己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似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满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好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魂魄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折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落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来源归正宗。来往照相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10叩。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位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邵朝明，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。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
月会菩月萨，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求战争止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世和界和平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祈求风调风雨顺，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国安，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圣慈慈昭格昭格采采纳。纳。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南无当无当来来下生下生弥勒弥勒尊佛。尊佛。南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恩点传师，感恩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浅显大德。后学今晚就导读到这里，感谢师庭浅显，配合领读，感恩，感恩，谢谢，晚安，晚安，谢谢妈妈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浅显大德一起诵经，晚安。谢谢，晚安。哦，晚安，徐讲师晚安哦，很优秀啊，感恩啊，很优秀的浅显，大家感恩啊，晚安晚安，感恩感恩。大老师晚安。很优秀的浅显哦，晚安哦，嘉玲浅显哦，晚安，感恩哦，浅显们大家晚安，感恩护千人慈悲啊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